真的悲欢，不需要再多解释，一命换一命，答应我，照应他一生一世，我们就先走了。自讨边野的情深，你先休息。若你还恼我，出出气可好？看样子长大了。有虫子吗？是吧？你不是我，我便杀了他。三下续弦在即，今日午后即将举行婚礼。师父，你不要不认过。此人如今被情花所伤，每增加一个时辰，疼痛便增一分。可你们是师徒啊！